大家好，今天呢是加拿大父母团聚移民系列视频当中的第三个填表教程 IMM5768。IMM5768 是关于担保人家庭财务状况的一个审核表。那么在填表的之前，先跟大家一起来看一下这个文件清单。我的第一个视频呢就是讲了这个 Document Checklist。IMM5771 如何填写，第二个视频呢就是关于这个 IMM1344 就是担保人资格审核表。那么在那个担保人的表格当中呢，一共就是1、2、3这三个，我是会按照这个顺序一个一个做这个视频。那么今天呢就是讲这个 Financial Evaluation， 就是财务评估表。好，这张呢就是 Financial Evaluation 表了，我们看一下如何填写。好，第一个 Is your spouse co-signing this undertaking， 就是说你这个父母团聚移民申请是不是由你的配偶来作为共同担保人，如果是的呢就选是，然后继续往下填，如果不是的话就选 No。 那么一般情况下呢，夫妻双方很大的程度上都会来共同担保这个父母团聚移民，我们假设就是选是的。好，接下来填写就是你的配偶的名字。好，假设他的姓是李，名是易，出生年月日1978-01-01。好，接下来填你的名字，你就是担保人。假设姓是张，名是二，张二。好，接下来呢是关于一个人数的计算了，就是在这个担保当中这个表示在你现在这个团聚移民当中你所担保的人数是几个。那么如果是你的父母两个人的话，那就写二。如果比如说你只担保你的母亲或者只担保你的父亲，那么就如果一个人那就写一。好，这个 B 的部分，这个都是在你的下面，就是你的担保人下面有没有之前的那个 undertaking， 就是说之前的担保。如果你之前没有任何担保过任何人的话呢，这边全部是零。那么这里面的每一点的意思呢，我跟大家简单的说明一下。就是说第一条呢就是表示你作为担保人之前有担保过，然后呢同时呢也成效了的话，那么一共担保了多少人。第二个呢是你作为担保人去担保之前的那个移民，但是呢又没有最终完成，也就是说被担保的人没有移民成加拿大，这个一共有多少人。第三个呢是表示如果你的担保之前的担保你是作为一个共同担保人，就是你不是主担保人，你是一个副共同担保人，那么如果这个担保是已经成效的话是有多少人。那么接下来是同样就是说你如果是作为一个共同担保人之前这个担保的条件下，但是呢没有成型，就是说被担保的人没有成为加拿大移民，是多少人。那么这一部分呢是如果你的配偶是共同担保人的话，那么你需要填写。如果你没有这个 co-signer， 就是没有共同担保人，那就不需要。那么这个所有的四点的那个意思呢跟这个上面一样，只不过角色兑换了一下，这边是问你的配偶，就是共同担保人的情况。那么假设你的夫妻你们双方都没有担保过任何人的话，那么这边全部是写零。好，这个第五个是指你的配偶。然后第六个呢是有其他的那个家庭成员不包括在这个担保当中，但是呢是又是在财务上是依赖你们的，这个往往是指小孩。假设你们的家庭是两个大人两个小孩。好，
好，这边会自动计算出来，一共就是说整个家庭的那个需要负责的人数是多少人，那就是夫妻双方加两个小孩加所需要担保的两位老人，所以一共是六个人。当然如果小孩只有一个，那么你这边可以写一，如果三个四个，根据这个数字写，然后这边会自动计算出来一共是多少人。因为加拿大政府要看他的那个整个家庭的经济状况，这个经济状况是需要担保负责多少人数的，所以他是根据这个人数来取决你应该要满足多少你的家庭收入。好，往下，这个同样还是担保人的信息，这边要选 yes， 就是允许政府来通过用你的工卡号来查你的经济状况，往往就是会查你的那个报税的情况。那么工卡号码假设12345678，如果你写 no 的话，就是说你不让那个政府查，那你要额外要填写一个表格。那么我们一般都是建议选 yes， 这样会省很多事情。不然的话你要填一个 IMM5748， 就是很详细的关于家庭收入方面的表格。好，这边呢需要签字，但这个签字呢是没法电子签，所以你需要把它打印出来，然后手写签以后再扫描。好，这个是表示签字的时间。 OK， 工卡号码是9位，这边我漏了一个。这边呢是具体的，就是说一些信息，这个信息呢是关于上面这些回答的，所以呢这些基本上如果你上面写的是 no 的话，你都不用填写，你可以写 not applicable， 表示这个空格方面不是空着的，是你没有这个相关的信息。这一边呢是关于你的配偶，同样是针对这上面几条信息的，如果也没有之前的回答都是 no 的话，这边都是写 not applicable。 好，这边呢是要填写你的配偶，如果他是共同就是 cosign 就是担保的话，那么填写他的这边上面看一下是填写他的名字和出生年月日。OK，sorry， 这边就是说如果你的配偶他们不是共同担保的话，就是说如果你的配偶不是共同担保这个团聚移民申请的话，那么他需要填写他的信息，如果是的话呢，这一部分就不用填了。好，这些接下来是其他的家庭成员，就是我们上面提到的是小孩，小孩的那个姓跟名跟出生年月日，假设是张 A， 这边是 family name， 这个是 first name， 这边是姓，这边是名，出生年月日假设是2010年1月1号，然后第二个小孩张 B， 2013年1月1号，假设是。好，这边呢是填你的那个工作的状态了，如果你现在的工作状态是工作的话，那么就是写 employed， 然后根据你自己的情况，如果是不工作的话，那么他需要你提供比较详细的你现在状况的一些信息，然后呢也说明你如何来就是担保自己的生活的。如果需要更多的 space 空间来填写，你可以重新附一张纸，就是在这边做解释。那么如果是自雇的话呢，就是说你自己拥有一些生意的话，那么他需要你提供一些关于这个生意方面的一些信息。好，如果我们假设这个担保人就是说你是工作的话，他需要你填写在过去三年的工作的状态和信息。假设这个人在过去三年内有两个工作，
表示他2022年1月1号到现在他是在这个 A 公司，这个公司的地址假设是1号 King Street， 电话号码就是公司的电话号码，假设是347-111-222。然后 gross income 就是你的毛收入，从什么呢？从这个2022年1月1号到现在，就是说你计算一下，就是说这个工作上面你一共就是赚了多少钱。现在就相当于一年加十个月，我们假设是9万。那么这个时候的 family size 就是说两大人跟两小孩，老人不在这儿，那就是4个人。好，再往前推一个工作，假设这份工作是从2020年开始的1月1号到这个2021年的12月301号。然后是 B 公司，地址假设是2号 King Street， 电话假设347-222-3333。这份工作的收入的话，那么这个就是相当于是一年两年，假设他的收入是20万，family size 是，如果还是4个人的话，就是4。这个呢，就是根据你自己的情况，我这边呢，只是就是说做一个虚假的信息，给大家一个参考。那么这个时间，这个要连续的，就是说没有中断。如果两份工作之间有 gap， 就是间隙，你要把它写清楚。这个间隙假设是没有工作，那你要写清楚。那么在这儿 employed name 的话，你就要写没有，就是你要写 unemployed。 那么地址呢，就写你的家庭的住址，电话就写自己的电话号码。那那一段时间如果收入没有，那就写零。所以呢，它就是要连续3年的这个你的工作的情况。接下来是问你的共同担保人，也就是说你配偶的那个工作状态。如果他也是工作的话，点一下，然后呢也是这边选 yes， 允许政府来查你的那个收入状况。他的工卡号码，然后同样他的签字，然后呢填表的时间，同样这边假设他这个过去的3年的工作一直就在一个单位，那么我们就写2020年1月1号开始到现在在这个 C 公司地址比如说3号 King Street， 电话然后他的收入，这个三年的就是说从2020年到现在的整个收入假设是比如说15万。Family size 就家庭成员人数4个人。好，那么到底了，这个就是这个IMM5768 关于就是担保人家庭财务状况的审核的表。那么这张表格呢，就是用来看你的家庭的收入是不是符合这个政府的最低要求，能来担保就是两位老人过来。
好，我们最后呢再过一下，就是关于这张表格的填表的内容需要哪些信息。那么 sponsor 就是担保人，需要他的姓名、空卡号码、孩子的名字和出生日期、工作的状况、过去三年工作的起始日期、单位名称、地址、电话、工资数和家庭人数。然后 co-sponsor 就是共同担保人，他的姓名、出生日期、工卡号码、工作状况、过去三年工作的起始日期、单位名称、地址、电话、工资数、家庭人数，这两个都是基本上要填的那个信息是差不多的，除了就是在 sponsor 下面，就担保人下面要填写一下孩子的名字和出生日期。好，今天的视频呢就讲到了这儿。那么大家如果关注这个加拿大父母团聚移民申请如何来填他们所有的表格的话，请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玲玲安居生活，这样你会及时收到我的最新更新。谢谢。